光我很旺，就算金线流汗，就算将军流浪，就算心生无常，永远成长。尊师站在世界中央，迫不及待释放我原来源灿烂的光芒。灯火代言人 SHE 漂亮先生台湾灯会带来2013台湾灯会的主题曲《迫不及待》，歌迷们跟着音乐打拍子，如痴如醉。不用为我疯狂，你也一样耶。除了代言主题曲，更演唱了《明天的自己》《花又开好了》等三首叫好又叫座的曲子。你希望明天的自己像一道彩虹，还是刚淋过雨？你想完成的那些憧憬，你抱着回忆流泪流去。新竹宝贝蛋 Hebe 带着 SHE 成员 Selina 和 Ella 在全国客家日这天亮相台湾灯会。新竹灯会真的很漂亮，我们每次来做活动的时候啊，然后从高铁站那样走下来就觉得哇，真的好美哦。是的。然后我觉得在地的朋友们呢都非常的热情，然后我们沿路都很多人跟我们打招呼，然后用最大的那个心情最快乐的心情来欢迎我们，所以我们也很开心能够担任这一次新竹飙灯会的一个代言人。Hebe 的爸爸妈妈也到场为宝贝女儿加油打气， Hebe 更用客家话向乡亲问好，让竹县乡亲好高兴。大家打招呼，大家好。我要来看 SHE， 因为我爱他们，就是看灯会所以过来看 SHE。 我从国中就超喜欢他们，然后跟到现在。我想带小孩子来看 SHE， 其中一个成员 Hebe 是我们新竹人啊，主要是第一次看灯会，第二也是看他的表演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 SHE 进场了。在彩街游行的现场 ，SHE 搭着粉红色的古董车缓缓驶进街道，可爱的 SHE 灯车也紧跟在后。大批粉丝不畏风雨，老早就在彩街路线上卡位守候。新竹县大家奖邱县长也与亚洲女子天团留下合影，民众也拿起相机留下一辈子的回忆。